我操！简直难以置信，严阳只用了几秒钟便爬到了山坡上。当狗子追上来的时候，严阳已经跳到了下坡，这简直就是飞檐走壁一样。原来严阳的蹄子前端非常小且坚硬，可以插入岩石缝隙中来固定支撑，这让严阳站在悬崖上稳如老狗。但这陡峭悬崖也不能让严阳高枕无忧。雪豹是严阳的天敌，他已做好了埋伏准备。雪豹的花纹和周围环境融为一体，这让严阳无法察觉到雪豹存在。当严阳离雪豹距离足够近的时候，雪豹立马冲上来抓捕。不料严阳反应速度非常快，倒霉的雪豹才刚冲上来，严阳便已逃离了现场。雪豹实在没了办法，只好放弃了捕猎。